公路行政院今仔通过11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，院长杜永泰表示，新的财划法施行了后，予地方的分配税款会增加4165亿，中央财政减少真济，会记济4000亿。总预算内面呢，也无军公教调薪3%。另外，已经删除的军人退伍调整和警消退休条例，也无列入去明年度的总预算内面。杜永泰强调，针对这两个案件，会提出释宪。行政议会21通过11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，因应新版财划法实施。行政院长杜永泰指出，每年中央分予地方的统筹分配税款会大大增加4165亿，比起今年加58%，也予中央财政出现空棚，爱照钱应用。中央政府明年在中央政府总预算再加上特别预算两项加起来，举债刚好是4000亿元。每年度总预算税入2兆8623亿，税出3兆350亿。115年度总预算，若单纯以正数别来看，无加计考虑特别预算甲基金，社会福利支出8318亿属元，占27.4%。教育科学文化支出5566亿，第2位，占18.3%。国防支出编列5488亿，占18.1%，第3。经济发展支出4275亿，第4。不过每年军公教调薪3%，并无纳入每年总预算。军公教人员是否加薪的状况呢？我们会在经过这个审议委员会之后再来评估调整。目前的话是没有排入前来的总预算案。政院指出，过去4年来已经3摆调悬军公教人员薪资，起伏是11.4%，考量经济成长率、消费者物价指数等好等因素，明年总预算案无纳入军公教加薪。针对军人退伍调整甲警消退休条例部分，也会提出释宪。可以马上依事件的结果来进行必要的调整，必要的时候也会追溯补回。既然要增加国防预算，就应该要用在我们的基层军人身上，不要让他们感到心寒。今年在追加预算中就已经名列国军待遇提升经费，明年度也会持续增加。我们还是要思考公务人员公平性及是否有违宪疑虑。政院正式将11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施政方针同齐送立法院，杜永泰发声，希望朝野党团会当以过去审查预算共同经验甲共识，审查明年度总预算，搁爱伫宪政体制之下符合预算法精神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